元歸，舉國臣民皆興奮，大家同恭候迎接此偉人。考照啊！令我興奮，每天唱音樂也開心，讓飯滿情音中包你可解怨恨。喂，田大夫啊，你睇下佢哋一個二個都讚我好酒量，話我飲得噃。佢哋唔係讚你飲得啊吓，唔係讚我飲得，唔係。點解佢哋個個手執旗幟，排列兩旁是我底蘊啊？阿雷大哥，佢哋歡迎史將軍，班師就我迎接嗰個大功臣咋？邊一個？哦，呸！哎呀，什麼史青雲啊？史青雲係一個無名嘅小子，不過時勢造成佢英雄嘅啫。你哋崇拜得太過誇張，令我心心不忿啊！雷大哥，史將軍打仗啊，未曾敗過嘅，好多人都係當代嘅能人啊！謝謝。休動幫無勇士，英雄氣揚史青雅雲。眼陣那勝，若然有日將兵權，也能天下中華名牙以力真。阿雷大哥，你飲得酒多啦，不如翻去唞下把啦，去啦去啦。我未醉，我未醉，我唔翻去住，我點都要睇下嗰個所謂史青雲係咪三個頭六隻鼻至得。
是後。眾卿平手，謝標王。眾文武齊集金鑾，令本王心中興奮。列位卿家，主上年齡幼稚啊，本王以皇叔身份攝政以來，行章一統啊，今早臨朝，見你有何本章上奏啊？啟稟標王，史青雲將軍平召歸來，午門後見啦。史將軍班師回朝。功伐曾洪豪霸業，全憑虎將是青雅雲。喜聞黑詔興班師，莫大功勞應後贈啊！愛是神，即傳史青雲上殿。提師殺力顯其能，就愛榮歸心振奮，群雄拱手盡清晨，舉步上朝堂，功成原責任嘛。夫下了。你唔係御隨皇昌？我就係黃昌啦，史將軍。因何斷去左臂啊？史將軍就係因為燕窩羹唔夠甜，標王責罰我，斷去我左臂。將軍，我上有白髮高堂，下有妻兒，如果我有咩不測，求將軍你照顧我家人啊！皇昌，你放心啦，你倘有不測，管將軍定然關照你嘅家人嘅。咁我就死都係瞑目啦。標王手段成殘酷，令人觸目暗驚心啊！無奈為臣未敢責標王，唯有強作寬容，先入根。趙王，請你在午門稍後，我先朝見標王。你聽後聖旨發落，有我在旁代為說項，定能可保你平安，不必過慮。有勞史將軍大德，沒此難忘。啱上。見駕，願我王萬萬歲，標王千歲。史卿家免禮平身，謝標王。史卿家，聞說你就海歸來，真令本王心情興奮啊！託標王洪福，趙國經已降服，拱手稱臣。豈趙王夫婦可有押解回來？你快把實情直稟啊！
微臣曾經將趙王夫婦一並別反，在午門後旨朝見聖君。估不到趙王佢竟有亡國之日，人來，快把佢夫婦帶到。遵旨。史卿家，你廷召有功，加封你為神勇將軍，另賜你珠寶黃金，以酬忠耿啊！蒙標王賞賜，微臣感謝隆恩。趙國寡君攜妻朝見，願主上萬歲，標王千歲千歲。呸！大膽昏君，你竟敢抗拒王先，你可知道死期已近？標王息怒，寡君於兵敗後立即歸降臣服，未敢還抗吳軍啊！糟啊！趙王所講俱屬事實，望標王開恩，不將佢夫妻命運啊！倘蒙大王寬恕，自當永記心恩啊！你囂張甚，囂張甚，喪國之君應命運，應命運，憂生恨，憂生恨，既已低手應胡人不應胡人。哎呀呀，必須要斬草除根啊！人來，將昏君推出斬首。史將軍，你當我曾經說過保到我夫妻安全，你而家全不負責任。史將軍，若不是你許下諾言，我夫妻斷不會入吳為嗣。言而無信，我試問你何以為人？主上，趙君既清晨，殺他何太狠？況且當日微臣曾答允，保全佢夫妻性命永為神。有諾焉能失信任啊！心夢得饒人處且饒人，釋放佢夫婦回邦，之後當年年朝根啊！子卿啊，你身為大將軍，思想何不問賞我10年備戰，練精兵指望掃滅群雄袁大任。倘若釋放趙王佢反國，方無疑縱虎歸山危險事，我決意殺其人，你不必多作等。人來，將昏君推出午門，走！哎呀！主殺主寇，眾卿家，有道是勝者為王，敗者為寇啊！大國之賓，佢死有餘辜，倘若有人補救者，當與昏君一同死罪。已將趙軍斬首，哈哈！逆我者亡，昏君死有餘辜。人來，快把昏君屍骸拋往荒山。遵旨。哈哈，哈哈！呸！亡國婦人，你因何在我金鑾大殿嘻哈大笑？我一笑此人全冇良心，
二少此人不得不義，三少此人嘛，適然背信啊！王國夫人休得胡言真來，將他押入後宮，充當妃嬪。史卿家，父王再命你提詩攻伐陳國，倘若你得勝而返，當與郡主許你結合諸陳啊！彪王雖蒙蔽，為是青雲一介武夫，怎配與郡主共諧合近呢？此卿家，你何必謙虛？本王愛你英勇，特將郡主許配，酬答公分。是將軍，哀家以陛下酒言替你洗塵，請進後宮一同暢飲。多謝郡主美意，不過方才慘酷嘅情景使我食不甘味，請恕失陪之罪，感激萬分。將軍，你以為咁做難為情嗎？郡主，我營內尚有未完嘅公事，彪王請恕微臣告退。劉卿家，你暫且留步啊！本王有事與你密商，眾卿無事推朝。各位親愛嘅百姓，今年因為水災為患，致令到各位失收。哀家聊表微意，呢啲係幫助各位開耕嘅。哀家仲話俾你哋各位聽，今年嘅稅捐一律免收。多謝公主千萬歲。參見公主。啟稟公主，主上有命催請公主立即回宮啊！哦，人來擺駕回宮。遵命。王兒回來，免禮平身。謝父王。父王催促臣兒回，有何要事商量呢？王兒，吳國派史青雲為帥，副將劉武陽率領鐵騎3萬，直到我方。公主，史青雲連破3關，局勢危急，請主上定奪。連破3關，父王咁事已頻危，我哋如何應付呢？我國地少文氣書無備，提詩抗敵有誰人？標王無理動干戈，欺壓小方何太閒？王兒有何退敵良策呢？想我幫燕王收文經數代，刀槍劍戟滿堆塵啊！也知螳臂震當居，勝負之分何惜父王，臣兒風聞吳將史青雲蓋世英雄，勢難抗拒，不若我哋開城迎入，由勝玉石俱焚啊！王兒言之有理，
立刻收好行書，命中大夫帶往吳營，看他如何，再行定奪。臣兒領命。軍命過刑行，揭見將軍無懼真。清晨立功救黎民，我幫從不見烽煙，怎忍一朝興善人？只待使臣歸封命，再行議定。國下臣奉了公主之命，攜帶行書，謁見大元帥啊！請來一般。大元帥，敝幫軍民人等準備恭迎大元帥入城啊！好，既是貴邦遠航，本帥自當接納。謀夫帥，來令三更造反，為明起程，一同趕往陳京。入城之際，不得妄殺生靈，威令者打，盡阿命。幸遇將軍仁義，免使百姓遭受兵災，敝邦軍民幸甚。陳國寡君率領軍民，恭請使將軍進城。燕王公主禮重，不尚武，不增強，罰我者必不祥。陳國素來不尚武，我方恃強侵略，太欺人。看他君臣閉首默無言，會使英雄慚愧甚啊！請將軍安心進城。好，敝邦一定年年進貢，歲歲到朝，請將軍代向標王呈稟啊！我定當奏陳主上對貴國一定額外施恩嘅。人嚟打道進城。兩位將軍駕臨，將軍請走。將軍請。燕王請。請。王兒，你代父王親敬史將軍一杯才是。
慎而從命。人愛心不為避只為私人，一心述愛萬民，習禮修文，別處難尋。公主，貴邦只重和睦，不貴戰爭，可敬可敬。只望將軍反國，代奏明君，准如歸附清晨，行甚行甚。哦，大王既願臣服，哪有百五之理呢？謝將軍，你冇權力。權子扶起領軍，只識征戰盡責任。下國求和難應允，休多說休再問，不得知盡即得今作罪人。有負聖君應聽諭旨，哪許妄行？不怕亦只做咁朕。劉將軍，你立即回安頓三軍，如有妄為，軍法從事。遵命。燕王公主，關於貴國願意稱臣，待等我回朝之後，就知標王，相信定能接納，不必過慮。仰賴將軍庇護。燕王過獎。史將軍，貴國民性和善，不尚武功，農耕於田，同牧於野，願引將軍一喝。有勞公主指引。將軍請。公主請。史將軍，你嘅部屬與敝邦百姓交易，謙恭有禮，足見將軍你紀律嚴明，統領有方，真係令人敬佩啊！承蒙過獎，愧不敢當。係你公主，請問貴邦掛喺呢對牌匾，寫住不尚武不爭強，罰我者必不祥，究竟係咩意思呢？哦，呢12個字係先王所提嘅。貴國民風順後治安分，希望和平此處永無爭。所以先王提示不尚武不爭強，以為立訓啊。哦，少初雄師曾逼近，驅離亦還參不堪問。唔係應咗罰我者必不祥嗰一句咯。哦，既是罰者不祥，遭劫運，何以吳軍進犯禍不生呢？想是先王誰教訓，全將治理免今人。公主，呢次本將軍奉命罰陳，點解又唔見我不祥呢？史將軍你以仁義服人，又點可以同日而語呢？至於罰陳不祥，信則有；如果你係唔相信嘅，請觀後事自有應驗啊！公主言之有理，青雲豈敢不信呢？係呢，史將軍，哀家請你上城樓，想你參觀下敝國嘅風光。好。山次郎
公主，貴國不但山川秀麗，而且教民施政井井有條，令到百姓安居樂業，令人可欽可敬。史將軍，你過獎啫。貴國與敝邦相比，梗係望塵不及啦。公主，你猜錯啦，貴國與我邦真有天淵之別啊！究竟有何差別呢，將軍？標王攝政愧為君，苛政貧施民苦困，厲行兵役強侵軍，交集刀槍同對陣，拋光龍霧眼奸嘅雲，強徵暴獵更兇殘，十室九空民怨恨。何故標王要教民習武而拋疏農務呢？公主，標王妄欲吞天下，銀蓮征戰起風雲，非因為國喪沙場，百戰中魂應抱恨。原來標王咁好戰㗎。公主，本來臣不應說君非，只不談負過。不過將軍，你係一個頂天立地嘅英雄，相信你唔會講錯嘅。係呢，時候都唔早啦，請將軍你到驛館休息，明日再談行約好嘛？當從專意。人咯。快帶史將軍到驛館休息啊！陳領旨，將軍請。請。